警告：第10场最终决战结束，龙国代表战败。经判定，龙国当前国运值归零。根据神谕规则，即刻执行惩罚，龙国全境抹杀。为什么我泱泱龙国注定要毁灭？我龙国的神灵，你们到底在哪里？我还活着？难道我重生了，回到了神战开启、龙国即将灭亡的3个月前？半个月前，蓝星意志觉醒，全球通过召唤神灵对决，败者亡国。那一世，龙国因为神话断层，历史典籍消失，世人只知造神土地，不知开天大能。我亲眼看着山河破碎，华夏子民被奴役屠戮。既然上天让我秦昊重活一世，绝不会让悲剧重演。哟，还没放弃吗？这是打算派个厨子上来给我们母神做饭？在伟大的皇权之主伊吉纳米面前，你们这种只会围着锅台转的家神，连当点心的资格都没有！哈哈哈哈！伊邪那美，皇权金大神，前世就是这一战，早晨刚露面就被腐蚀成黑水，龙国气运被斩去分成。难道天要亡我华夏？除了灶王爷，我们真的没有大神了吗？灶神一定要撑住啊！慢着，这一战换我来。这小子是谁捣乱了？灶神已经是我们最后的希望。孩子，别胡闹！想要开启召唤阵，必须拥有 S 级以上的神灵血脉。我祖上曾有神氏血统，才勉强沟通天门。你一介凡人！谁说我华夏子人无神灵血脉？我华夏之人皆是龙的传人，血脉之贵，岂是蛮夷可比？什么？这光芒，神灵血脉100%！这怎么可能？这是神族的血脉！我的天，那是龙，金色的龙！樱花小国也敢妄称神明？这才是我华夏的底蕴。实力受限，目前只能随机抽取。出来吧，我要让这世界颤抖！笑死我了！一只兔子，一朵花，还有一个凡人皇帝。那个叫嬴政的，不就是个坟间的人类君主吗？在神话擂台上，人类就是蝼蚁。完了，城隍爷或许凡人的一战，始皇虽然是千古一帝，但他毕竟是人啊！凡人，你们对千古一帝这4个字一无所知。我选大秦祖龙，始皇帝。哼哼，还在装神弄鬼！伊邪那美大人，吞了他！我有神咒一篇，请老祖宗显圣，奋6世之余烈，镇长策而御宇内，吞2周而亡诸侯，履至尊而治6合。书同文，车同轨，统一度量衡，废分封立郡县，奠华夏万世之基。
北击匈奴，南征百越，筑万里长城，以振九州龙脉，护我华夏，万世永昌。是啊，2000余载了。朕当年扫六国、定九州所做的一切，何尝不是为了无知华夏能薪火相传？朕当年遣徐福东渡，终究没寻到那长生不老药，肉身腐朽，归还是归去了。但天命不绝，魂兮归来。龙国子孙听令，朕回来了。八哥，不要被他骗了，这都是幻想。区区人类的亡灵，怎么可能拥有这种气场？杀了他！伊邪那美大人，快杀了他！也许他说的对，我们的农耕文化就是他带来的。后世的小家伙，你费尽心血换朕归来，该不会只是为了找朕叙旧吧？禀老祖宗，此乃神话擂台，赌的是国运兴衰，决的是种族存亡。如今蓝星异变，西方诸神复苏，北欧奥丁、希腊宙斯，乃至东瀛妖魔皆已降临，唯独我华夏，历史断层，神系缺失，子孙们寻不到漫天神佛，只能任由这些蛮夷毛神肆意屠戮。他们欺我华夏无人，辱我炎黄无神。混账！一群未开化的蛮夷毛神，也敢觊觎朕的江山，亵渎我华夏神庭！朕虽为求得长生，不位列仙班，但也容不得尔等化外之民在朕的头顶造次。我的上帝，真的是人类！龙国人是脑子进水了吗？这种决定国家命运的时刻，派一个人类上来送死？在绝对的力量面前，所谓的皇帝不过是戴着帽子的猴子。看来龙国的历史真的断层了，连神和人的区别都看不清。哟西，看来这场稳了！快告诉那个龙国皇帝，在擂台上死了，现实中也会脑死亡哦！我想看他吓尿裤子的样子。伟大的黄泉金大神，您的祭品已备好，请降临吧，将这污浊的人世化为您的乐土。人类鲜活的血肉，真是久违的美味呀！我的手怎么长尸斑了？救命！我不想死！母神威武，杀了那个龙国皇帝，把他的灵魂抽出来做成尸兵！杀了他！杀了他！这种怪物，人怎么可能战胜？都给老子把头抬起来！未战先怯，算什么炎黄子孙？老祖宗在上面拼命，你们就在下面哭丧吗？说得好，他是在为华夏而战，不管结局如何，他都是我们的始皇帝。神明又如何？我华夏5000年从来都是人定胜天，大禹治水，愚公移山，哪一样是靠神赐予的？老祖宗，此战过后，无论胜败，我必倾举国之力为您重塑金身，让您的庙宇遍布九州。人定胜天，开堂设庙，哼，朕不需要那些虚名。朕生前为华夏开疆拓土，死后亦当化作龙魂，佑我河山，寸土不失。是。换了身衣服就能变强？龙国人真爱幻想，难道他以为靠意志力就能抹平神力的差距？伊邪那美大人，别玩了，一击秒杀他，让这群黄皮猴子彻底死心！
请召唤师退出擂台，比赛开始后至死方休。不死不休，有趣。朕若败给这等蛮夷妖孽，也没脸回去见列祖列宗。战死幸好。人类的小娃娃，你身上那点微末的帝王气运，在我黄泉污秽面前，简直像烛火一样可笑。既然知道必死，为何还要来送死？布伦希尔德，我要换对手。杀这种虫子会脏了我的手。抱歉，神话擂台秩序不可违逆。也罢，既然你急着投胎，我就把你变成我的尸鬼，永生永世跪在黄泉边给我舔脚。朕这一生灭过6国君王，坑杀过100万方士，唯独还没尝过弑神的滋味。你将是第一个。疯了！这人绝对疯了！弑神！狂妄的虫子，我要把你的骨头一根根嚼碎！消失吧！完了，这一矛下去，别说人，神也得死！老祖宗，纳尼？接住了！不可能，那可是创世神器，凡人怎么可能接得住？还在嘴硬，睁大你们的狗眼看清楚！凡人确实赢不了神，但站在那里的是我们华夏的人皇。有点意思。这场狩猎游戏似乎变得更加有趣了。对朕不敬者，无论人神，皆斩！我的发，那是御剑术。那个东方皇帝会魔法，这不科学啊！人类怎么可能操控物体飞行？难道就是传说中的东方修仙？我们苦修几千年都没做到，难道华夏人早就掌握了成神捷径？不，这不是御剑术，也不是魔法，这是炼气。相传在神话尚未完全断绝的时代，华夏先民不甘受命运摆置，悟出了一套顺则凡，逆则仙的炼气之法。而始皇帝身为千古一帝，集天下气运于一身，更是将这炼气之术推演到了极致。他是为数不多以凡人之躯比肩神明的存在。区区凡铁也想伤我神躯？纳尼？母神流血了？这不可能！凡人的武器怎么可能伤到神体？一定是幻觉！龙国的小虫子，我承认小看了你，但你的表演到此为止了，让你见识一下什么是真正的神威！黄泉，万鬼噬心！天哪，那是传说中的黄泉恶鬼，只要被咬上一口，灵魂就会被拖入地狱，永不放生。在朕的面前玩弄鬼神，朕之所指，皆为王土。大秦瑞士何在？
我就说嘛，凡人怎么可能赢？这就是挑衅母神的下场，我们要赢了！真是个老妖婆，体糙肉厚的，砍了几千剑居然还不死。断了！母神的手臂被砍断了，这怎么可能？我的手不可饶恕，不可饶恕！把你碎尸万段，把你的灵魂放在黄泉里煎熬1万年！黄泉界，死国降临！完了，这是神之领域，在这里生者被削弱，死者或永生。凡人的意志再强，终究无法跨越维度的差距。秦昊，朕的状态撑不了太久了。老祖宗，我们认输吧，留得青山在。闭嘴！朕乃始皇帝，朕的字典里没有认输二字，哪怕是死，朕也要死在冲锋的路上。老妖婆，来战！谁赢了？我的天哪！他做到了！是神，这是真正的弑神啊！老祖宗，大义！不对劲，比赛没有结束，传送门没有打开，神力反应还在上升。精彩，真是精彩！怎么会这样？他是不死的。多么顽强的意志啊！可惜，只要黄泉不干，我就是不死的。你叫嬴政是吧？你是第一个逼出我第二形态的人类。作为奖励，我会当着你的面吃掉你的脑髓。黄泉金之毒，一旦入体，纵使是神王也要神魂俱灭。战意！天哪，我从他眼里还在看到战意。都这个样子了，他居然一点恐惧都没有，他还要为我们而战吗？朕尚可一战。这就是你们的皇。华夏子民看好了，你们的王即将惨死，你们这群懦弱的凡人又能为他做什么呢？只能眼睁睁看着他成为我的养料。我忍不了了，去他的神明之约！即日起，我龙国退出神话擂台，向全世界宣战，炮轰那群把我们当猴耍的龟孙！龙帅，冷静点儿！龙帅，冷静点儿！以我们目前的国力，怎么是西方联军的对手？那是自取丧亡，就算同归于尽，也阻止不了神明复苏啊！难道我们就只能看着吗？老祖宗还有救！伊邪那美背靠黄泉国度，力量无穷无尽。老祖宗是孤军奋战，必须打破这个平衡。快说啊！只要能救老祖宗，让我做什么都行。
万民祈福。老祖宗乃华夏第一位皇帝，拥有亿万子民。伊邪那美能汲取死气，人皇自然能汲取人间烟火续命，代价是10年气运。我龙酸愿献祭10年气运，助老祖宗一臂之力。也罢也罢，10年气运而已，老子天天熬夜也不差这点儿。要是输了，明天太阳都看不到，还要这气运干什么？这群龙国人疯了吗？这种凝聚力，这小子在搞什么？你是召唤师啊！你的力量最纯正，贪生怕死之徒，还不是时候？我在等一个机会。老祖宗快吸收啊！再不汲取就来不及了。朕乃人皇，当立于万民身前遮风挡雨。却父亲的力量，朕岂能吸食子民气运以求苟活？你们的心意，朕领了。这才是我们的老祖宗啊！君王死社稷，哪怕到了绝境，他也不愿伤我们分毫。以我神格换祖龙再生！去！畜小子孙，快住手！你在干什么？这样下去你会死的！他在献祭神性，并且是100%完全献祭，这是以命换神啊！那不是气运，那是召唤师的根基。就算最后他不死，也会变成没有灵魂的植物人。献祭全部神性，这意味着彻底失去做人的意识。这小子疯了吗？原来他一早就做好了牺牲的准备，他在等这个机会。如果胜利需要牺牲，为什么不能是我？我虽然上不了战场，但我发誓，秦昊要是能活下来，就算他变成植物人，我也愿意照顾他一辈子，嫁给他。老祖宗，您守护了华夏2000年，这一次，换我们来守护您。混账东西！老祖宗，吾乃秦王嬴政，华夏历代帝王何在？废抗长击，朕今以此残躯战神明，尔等可愿助朕一臂之力？那是汉武大帝的铁血龙气，唐太宗的盛世龙气，明太祖的草马龙气。龙魂不灭，神魔叩首！这就是华夏的底蕴。许龙的传人原来是真的，这种压迫感，第一次觉得龙国强的可怕。蛮夷邪神，当诛灭！不可能！人怎么可能斩神？我是不死的，我是皇权之主。他的神格已经被黄皇帝位彻底碾碎，神王伊邪那美陨落。天门已开，老祖宗他真的赢了！这不是梦，我们赢了，老祖宗战神了！谢娜美是皇权之主，她是不死的，怎么可能？这是幻觉，我不接受！神话擂台第18场，恭喜秦始皇为龙国赢得首场胜利。龙国战胜樱花国神系，掠夺对方气运，
龙国国运值增加10%。朕多想再守护华夏，守护朕的子人。老祖宗，您的大义，后世子孙永世不忘。您还有什么吩咐，尽管交代。秦昊万死不辞。秦昊听旨。臣在。很好。如今华夏已无帝制，无人承继龙脉。朕以始皇帝之名，今日传万于你，赐你黄道龙器。老祖宗使不得啊！秦昊何德何能？孩子们，朕要走了。关于你们说的天庭，朕在上面感应到了极其浩瀚的气息，那里沉睡着比朕强大无数倍的存在。接下来的路，就靠你们自己了。天庭，老祖宗提到了天庭，比始皇帝还要强无数倍，那一定是通天彻地的大神。我就知道，我泱泱华夏绝对不只有人皇，肯定还有掌管天地的至高神灵。不就赢了一场吗？那是伊邪那美轻敌了。就是，龙国最强的底牌已经用完了，接下来的比赛看他们拿什么打。第19场。由伟大的希腊神系出战。这一次我们将派出奥林匹斯12诸神之一，真正的至高神王，根本不需要看其他选项，光是这3个字就代表了无敌。奥林匹斯3巨头之一，只要有水的地方，他就是主宰。那个三叉戟据说能震碎大陆架，龙国拿什么打？刚输一场就上王炸，真不当人啊！秦昊，快看看神谱，有没有能打过波塞冬的大神？波塞冬比伊邪那美还要高一个维度的存在，能对标希腊3巨头的，至少得是3清4御，或者是内卫。这是什么？一黑一白2个鬼，还戴着高帽子。有点像画本里的勾魂鬼差，这肯定打不过海皇啊！完了，地府的小喽啰给波塞僧塞牙缝都不够。我操！快看，巨灵神，这名字霸气啊，肯定是那种顶天立地的超级巨人，力大无穷。还有千里眼、顺风耳，这名字一听就能洞察天地。绝对能预判波塞冬的攻击。那个土星土克水，这名字带着土，绝对是专门克制海魂的秘密武器。完了，大家都被名字骗了。天庭真的有大脑。巨灵神就是个守天门的先锋，在主神面前就是沙袋。千里眼、顺风耳是侦察兵，打架白给。土行孙怎么跟执掌海洋的主神打？这些神仙在天庭只是中下层战力，上去就是送死，前4个全废。如果最后一个不开出战神级人物，华夏必败。老天保佑，来个猛的，最好是那个猴子，或者二郎神杨戬，天庭战神，听调不听宣。虽然不如猴子名气大，但论硬实力，绝对是华夏神话 T0级别的战力。啥？养狗的？不是吧？放着名字霸气的巨灵神不选，最后出来个二郎神，听起来像个村口二溜子啊！而且还有3只眼，这是畸形变异吧？完了，这把又要凉了。笑死我了！他们这是要开马戏团吗？波塞冬大人可是海皇，你们派个带狗的残疾人上来，是想给海皇大人加餐吗？我看那条狗倒是挺肥的，炖了应该不错。遛狗的残疾人不如巨灵神，这群无知的人啊，根本不知道天庭战神这4个字的含金量。
就决定是你了。请真君显圣，教这群蛮夷何为神。二郎显圣真君，晚辈秦昊拜请真君下界，镇杀西方毛神。他疯了吗？选了个养狗的！波塞冬可是海皇啊！上一场秦始皇拼了命才赢，这一场对手更强，他居然选个残疾神，这比赛没法看了。笑死我了！龙国人居然说海皇是毛神，我看他召唤的那个3只眼才是真正的毛神吧？带着条狗就想打海皇，是被吓傻了吗？不得不说，龙国人就是死要面子，明明打不过，非要派个看起来很拽的，结果就是个遛狗的保安。信号传上去了，二爷，你是听到了，还是不想理会？听调不听宣，这5个字可不是白叫的。半天了都没动静，他在搞什么东西啊？我看啊，肯定是那个保安听到对手是波塞冬，吓得躲在沟窝里不敢出来了。哈哈哈，秦昊肯定是在苦苦哀求呢，二爷，求您出来送个人头吧。找到了，终于找到了！找到了，真的找到了吗？我翻遍了残存的古籍，终于找到了关于这个二郎神的记载。他叫杨戬，是玉皇大帝的亲外甥，曾经劈山救母，肉身成圣，号称天庭战神。他的那条狗叫哮天犬，是天地异兽。我操！玉帝的外甥。玉帝的外甥，皇亲国戚啊！劈山救母，听起来有点猛啊！天庭战神，真的假的？这么牛逼的称号能随便叫吗？不管怎么说，好歹是个有编制的正神，比刚才那几个看起来靠谱点。哪儿来的苍蝇，吵得本君心烦。那个身影清冷孤傲，仿佛独立于天地之外，那股刻在骨子里的傲气，隔着时空都能感受到。真君，晚辈秦昊惊扰了。惊扰？你刚才那句镇杀西方毛神，本君可是听得清清楚楚。西方毛神虽不是个东西，但他们又没冒犯本君，本君为何要帮？更何况本君早已发誓，听调不听宣，就连玉帝老儿的旨意，本君都不放在眼里。你一介凡人，凭什么命令本君？也许是命运的安排吧。真君有所不知，东西方神明固有一战，这关乎华夏存亡。这一场，我选择了您，清源妙道真君杨戬。相对于真君这个尊称，我更愿意喊您一声二爷。您不介意吧？二爷，这个称呼倒是有趣。灌江口的草头神都叫我二爷，没想到隔了这么久，还有凡人记得这个称呼。小娃娃，你既然知道本君的名号，那你可知道本君当年的事迹？劈山救母，丹山感日，擒拿妖猴，肉身成圣，哪一项不是惊天动地？二爷的神威，秦昊刻骨铭心。但我更知道，您为了救母，不惜对抗整个天庭；您为了3界苍生，忍辱负重，甚至不惜背负骂名。哦，看来你这个小娃娃知道的还不少。世人皆知二郎神威风凛凛，是天庭的第一战神。殊不知在那些高高在上的神仙眼里，本君不过是个不听话的刺头，是个有着人神混血的杂种。他们说我心狠手辣，连亲妹妹都镇压在华山之下。他们说我六亲不认，连亲外甥丞相都要赶尽杀绝。本君所做的一切，究竟是为了什么？我当然知道，镇压3圣母是为护他不受天条惩罚。
追杀沉香是为磨练他，让他拥有劈开新天条的能力。这就是真正的爱之深，责之切。二爷，我知道，您是想通过沉香修改那腐朽的天条。懂我罢了，懂又如何？不懂又如何？本君行事何须向他人解释？小娃娃，告诉你一个秘密，本君这几千年来忍辱负重，听调不听宣，不是为了苟且偷生。我杨戬想反上天庭。二爷，我敌神啊，你是认真的吗？那个猴子想打上灵山就算了，您这位司法天神竟然想反上天庭，把您亲舅舅拉下马，这玩笑可开不得啊！那腐朽的天庭，冷血的天条，早就该改了。既然他们不改，那本君就打到他们改。就连那只猴子都敢大闹天宫，本君为何不敢？这就真的天庭战神，这股狂傲比当年的齐天大圣有过之而无不及。二爷，我很敬佩您的志向，但眼下我们面临着一场生死之战，如果您不出手，华夏可能就没有未来了。我的时间不多了，等有机会再来聆听教诲。我先走了。慢着，那个所谓的海皇波塞冬实力如何？深不可测，掌控整个海洋的力量，恐怕比当年的孙猴子还要强上几分。哦，比那猴子还强，有点意思。你能看到命数，若本君下去应战，此战结局如何？十死无生。波塞昂是主神级，拥有大海赋予的无穷神力，而您受限于神话擂台的规则，神力会被压制。本君这一生劈过山，斩过蛟，斗过猴，唯独没杀过洋鬼子的神。既然十死无生，那本君倒要看看，是他海皇的三叉戟硬，还是本君的三尖两刃刀更利？清源妙道真君，灌江口杨二郎，来战！什么情况？是战神吗？好恐怖的杀气！不对，那是一把兵器。西方蛮夷，本君在此，谁敢来送死？我操，好帅！这颜值简直逆天了！这哪里是村口二溜子，这分明是天庭第一男模啊！爱了爱了，这冷傲中带点忧郁的气质，简直是我的梦中情郎。爷请回，只要二爷肯下来，这卖相绝对满分。狂妄！波塞冬大人，快教训这个三眼怪！一只带着狗的三眼怪，你们是没人了吗？派这种货色来挑战海洋的主宰？郭子，不如斯，凭空造海，这就是主神级的实力吗？唯独的碾压，在波塞冬的领域里，空气都变成了海水，有点意思。再来，法天象地，给我开！
爷！那是激光眼吗？好帅！愚昧至极，竟然能逼我动用神器，你足以自傲了。凡人，感受大海的愤怒吧！法天象地，本君也会。痛快，太痛快了！海神三叉戟断流！本君肉身成圣，8、9玄功护体，这点小伤算什么？倒是你，堂堂海皇，就这点力气吗？给本君搓澡都不够！二爷，完了，实力差距还是太大了。这种隐忍又强大，才是真正的战神。二爷的故事比任何人都精彩，也比任何人都苦。